资料清理工具 Data Refine 操作介绍。登入 FastAI 一站式软体系统，可看到所有参与的专案。资料清理工具可以支援 Time Series 时间序列及 Generic Classifier 通用表格分类类型的专案。以 Time Series 专案为例，在资料列表点选右上角的加 New 可上传新的资料集。档案需使用 .csv 格式的结构化资料。资料上传后，系统会自动进行资料检查，例如检查资料中是否有空值。若检查到资料不符合规范，状态栏会显示 Warning 并出现红色惊叹号，点击红色惊叹号可看到资料不符规范的细节资讯。这时需先透过 Data Refine 工具进行资料前处理，才能做后续的分析。点选设定图示中的 Data Refine 按钮，即可开启资料清理工具。若该笔资料集是第一次汇入 Data Refine 工具，会跳出教学指引，针对重点功能进行详细的介绍。点选左边选单，可设定系统语言成为繁体中文。资料第一次汇入 Data Refine 时，需先点选建立清理任务。若相同资料集在下一次开启 Data Refine 时，会直接带到清理任务画面。接下来，以台湾某葡萄酒公司资料为范例，进行 Data Refine 功能说明。为了让资料的栏位顺序与内容更一目了然，可先移除多余的栏位，如最后一栏的空白资料，可使用 Data Refine 功能选单中的删除该职栏。若资料其中一栏的栏位名称遗失，想要根据资料内容给这个栏位一个适当的名称，可使用语义辨识功能来得知资料的类型建议，再根据结果给予适当的栏位名称。也可以使用重新命名该职栏的方式，针对该栏资料重新命名。为了方便观察所有买方公司的资料，可使用编辑该职栏来调整栏位的顺序。针对买方公司名称栏位，若想进一步了解各公司进行交易的次数，可用文字分面查询来统计每间公司在此份资料中出现的次数。查询结果会出现在左侧选单。若想参考买方公司购入酒品的时间分布，来调整未来的生产量，可以观察买入日期栏位。点选资料格式的日期化，可将此栏位的资料转换成 Data Refine 所制定的日期格式。转换成日期格式后，就可以使用时间分面查询来观察日期的分布。观察完日期分布后，若希望让买入日期这一栏位的资料按照日期顺序排列，并且距离现在比较近的在前面，可以选择排序工具中的日期及 Latest First 来更改资料的排列顺序。观察每笔交易内容，如数量这个栏位的资料分布与异常值，可以察觉哪些买方公司的数据比较不具参考性。使用异常值侦测，可以看资料有没有存在异常值。侦测结果会出现在左边选单，按下显示异常值，可以知道哪一笔资料为 outlier。针对异常资料，可以勾选后按下删除勾选异常值，该资料就会从整张资料表中移除。可以再使用数值分面查询来观察清理过后的资料分布。若要观察移除异常值之后的数量这个栏位的最大值、最小值或是平均数等，可使用总结统计功能来得知整体资料数量、资料总和、最大、最小值、平均数等等。透过了解平均的买入数量，可以纳入明年生产量的考量。针对单一笔的资料，若有需要，也可点击储存格的 Edit 按钮直接进行编辑。当整份资料都完成清理，即可将资料汇出，储存回 FastAI 平台。点选右上角的汇出清理任务 FastAI 专案，即可将资料汇出，储存回 FastAI 平台。可以注意到此笔资料的状态已从原本的 Warning 改为 Success 成功完成资料前处理。
以上就是资料清理工具的操作介绍。谢谢收看。